我们悄悄去看老头子干啥子？哎，他还在挖土哎！今天你还请进来，买哪个喊你来挖的嘛？看你那个像耍起来是安逸哦。我们来看看弄跟他放了，把马鞭子取出来又重新垒。我都不相信，挖你不出来。那狗狗烂个挖草都在做，我是遇到的。反正你有功劳不赔，怕了嘛？那哪个用好多肥了嘛？是吧？嗯，开个店。有没有羊肉嘛？都羊肉嘛？羊肉没得用。挖起我的街坊还里头都是泥巴了，被我的娃子昨晚上才换的。那个排骨呢，让他走得起。今早是没了，左耍不过来的。给你知道，要拉出来还有。把它看看，重新去一下。今天中午吃哪餐？随便起来呀。今天这老谭下决心把那块土给他整出来。那坎子前头给他筑一下，他不得垮。哎呀，那个哥哥终于给他搞出来了，走，回去弄饭去了。这行头八字也还多。海哥，走了哦。看到你是终于吧，今天中午洗了。弄起来洗。洗干净了拿去做。今天我来做个新式的，今天还叫你。那里还叫硬中了，把心肝扯出来。用刀跟它那个压一下，青椒切成段儿，我来弄那个新式火器。今天这那些大蒜好便宜哦，放尾巴再吃。海哥，油条回来了啊？你晓得我们今天烧起好凉，来嘛，给你吃点香蕉海椒，煎好了舀起来。汤也没去炒了，今天的苦荞海椒有点好吃哦，跟平时不一样。发起来好像是没到的好吃。哇，那根菜是精品喽，这几头。放点青椒，几十块。今天中午都在外头吃，吃饭了哦。来嘛，海哥，来。好戳戳的，恁个好的菜。你要害得我又烧起了口哈。那个一年一度吃恁个一回。嗯，那尾巴个好吃。我们排骨还有选择，你看嘛，那个一下儿吃两口哒。我来尝尝看，你的虎皮还一万。嗯，可以。一碗回来个煮的好些。那是肯定的噻。你那个尾巴根还不够我卡牙齿，能够点点儿。煮到喉咙，尾巴根扎起哈。去了尾巴根煮坏了哈。用了鱼了样子的。
好像在回忆。那么大个太小了，要是有那个大人给你们来。来，我来分了，一个一个。哎哥，快来，那还有一坨，快来。你吃饱了，我一个人来慢慢吃嘛。还要点饭，我来打扫战场，我来汤汁泡饭。